我们看145页，就是144页，158经。好，我们来看这个他的经文。他说有这么一天，我在奇远精舍，这个时候，那么佛就跟奇远精舍这些比丘说，有五受因。那么有哪五受因呢？色、受、想、行、识，就有五受因，我们叫五取因。好，他底下就说，如果有沙门、婆罗门，这阿含经里面，它通常有两种对比，一种是愚痴无闻凡夫，一种是多闻圣弟子。那么这里如果从另外一种就是所谓的沙门婆罗门有什么见什么见那么佛弟子那么是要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去观那不一样。那这里沙门婆罗门那后面一定会有那佛弟子应该是怎样怎样就多闻圣弟子是怎样怎样。好，那我们先来看，他说假设有那沙门婆罗门都是宗教的行者修行者，以宿命智，好，智是种种宿命。好，那这个宿命智那其实就是宿命通，它有时候叫做随念智，宿住随念智，或是宿智宿住随念智正通。它跟宿命名不一样，沙门婆罗门基本上一般的外道是有通但是不一定有名智慧这里叫做宿命智，那其实就是宿命通了那因为我们很容易因为这个智而误会成宿命明三明六通，那三明是只有圣弟子才有有时候叫宿智宿住智宿智宿住随念智正通那讲的很多了智正通或是宿智正通宿就是过去，宿就是过去，命过去的生命也知道那一般叫做通，叫通达，翻译成通就他因为那随念是随着他想，他要看就可以看得到那么因为他有这个定力，那依这个定引发神通，依这个定引发神通，那依这个神通要看过去式它是什么什么什么，那通常会这样因为佛教里面有62见，里面有一个所谓的前际见后际见那么就是看到他过去生怎样讲，比如说那个苦行外道，他看到这条牛，可以看自己的，可以看别人的，他看到这条牛过去生三世都做牛，然后又看，又用天眼通看未来，这条牛死后升天类似像这样。那看自己过去过去曾经做国王这王后是男的是女的，哪一个家庭，是婆罗门种姓是刹帝利种姓，那这个身材怎么样那么这个日子过得怎么样，苦啦乐啦这些就可以看看这种种的情形。好，基本上就是宿命通简单讲就是它有很多种名词简单讲就是宿命通。那宿命通是五通之一，外道共同的五通之一。那宿命通是知其然，看到那个相但是大部分看到会认为会直取那个相。那宿命明是看到整个就知道他为什么这样，看到那个原子，知其然也知其所以然，而且不直取它是一个真实的存在。好，那我们来看
那他这里说到，他说以宿命治治世，自己知道看见啊，就有这种能力了啊，有宿命的这种能力啊，一般我们叫自证通或宿命通，自是自己看见了，知道了过去种种啊，宿命过去种种的生命了，已是当世今世啊，那不管已是今世当世，就是不管他是现在已经知道。已经知道的，已经知道的，啊，就是他过去已经知道了，那么现在正知道的，正看见的，以及未来他将知道的，啊，那么不管他知道了什么，基本上他说皆于此五受因，啊，皆于此五受因，他看见的都不离开这个我啊，五蕴啊，皆于此五受因。啊，其实就是五蕴合合的身体的。其实从人来讲，啊，就是说他能够看见的还是依于这个五受因啊，那这样而知道的。那五受因是针对人说的啊，那过去他不一定做人啊。啊，好，然后底下就是他我们他的解释啊。那么如果依于解释的人来说啊，而且是后面有论书有解释。啊，他说这个前面这个啊，那么是不善说法的恶说法的，其实就是不善说法。他就会说啊，我因为他修定也有神通嘛，然后他我过去生做什么做什么做什么啊，就是他有一个很明显的啊，就是我过去生做了些什么什么什么啊，他就认为这个是事实了。好，那么这里啊，他就开始来分析啊，他说他底下又是他说的。他说我过去所经，就是我过去曾经，所经就是曾经啊做过什么啊，那么通常我们说他是哪一个种姓，出生在哪一个地方啊，那是什么样的性别啊，是男的是女的啊，那么过的日子是好是不好啊，那都收一节了。那么所以我过去所经啊，那么如是色如是受如是想如是行如是事，那么其实就是啊，这一些是从五蕴上说啊，这色受想行识，那但是宿命通看到的基本上是从五蕴而有的，就是啊品类差别，就是说我过去啊是婆罗门啊或是刹帝利啊，是男的是女的，生在摩揭陀国啊，还是生在迦毗罗卫国，还是生在毗舍离，还是生在舍卫城啊，就不同的地方啊。然后父母是什么啊？然后有结婚没结婚啊？就种种这些啦啊。那基本上是这样，那都不离开这个五蕴身，都是啊啊。那从五蕴来讲啊，他就讲如是色，如是受啊，就是如是的样貌啊，那有如是的这种苦乐受啊，那有种种的啊。这个想行识啊，过去是怎么样的啊印象啊，然后是怎么样的一种啊，那么心啊，那基本上它是顺着五蕴而说的啊。但是就是当你有宿命通的时候，你看到的其实就是你的啊，就好像我们现在的五蕴身一样啊，那你是生在哪里？你这个五蕴身是男的，是女的啊？是台湾人，是中国人，是美国人啊？类似像这样。然后这个过得好不好啊，然后发生了些什么事啊，那你是出生的时候是怎么样啊，那中间是怎么样，然后死后是怎么死的，然后为什么啊，就看到这一些了。那这个整个说起来就是所谓的五蕴了啊，五蕴如是色受想行识啊，就一生啊，就一生就不离开这个五蕴嘛，一生不离开啊，这个生命所经历的不离开这个色受想行识。好，那么到这里啊，到这里是所谓的啊，如果依于解释这边来讲，到这里就是啊一般神通者所看见的。好，那底下就开始跟你分析啊，那么什么是五蕴，什么是受受想行，你所了解的到底是什么？就像我们早上说的啊，那么你说这个人骂我，好，那你是什么？我是什么？妈又是什么？
日，就分析这些嘛。就是你要习惯于，就是说从缘起无常上去了解我们很平常认定的这个不会怀疑的，不会怀疑的，那真的是这样吗？我明明就听见你骂我，而且你真的骂我，我没有听错，是没有错。但是所谓的骂是什么意思？你就去理解这个东西嘛。那五蕴，我过去生是女的，是婆罗门种啊，是怎么样怎么样，是吗？哦，那所谓的你，所谓的你过去啊，那么这个样子，那是什么？好，那我们来分析一下。分析一下所谓你知道的你看见的那究竟是什么。好，那他就说了，那什么叫做色呢？就开始分析色受想行识啊。所谓的色，过去你见的宿命通见到的过去色啊，那一切也不离开你的现在色受想行识嘛。啊，那么因为你的色受想行识，你现在的五蕴，那么能够了解受想行识，能够了解过去的你是什么吗？如果没有现在的色受想行识，没有现在的观念，你怎么样去了解过去的啊？那么那个过去的也不过就是意跟法，你的境，那个也是你的境，过去也是一个境啊。那么那个境是怎么认识的？是从你现在的五蕴身心你去感知认识的。好，我们来看。所以他就开始跟你分析啊，分析这个五蕴。若可爱啊，那这个其实就障碍的爱了啊，念和，但是就是它其实就是障碍的爱啊，我们就念爱就好了啊。那么可分啊，一般叫色法叫有执爱嘛啊，那有障碍，障碍就是啊，比如这个佛像放在这里，然后它就不能放其他的东西了，它就占空间，占空间就障碍啊。那可分就是它可以细分的啦啊啊，那么它可以分成几部分几部分，然后一起分一起分一起分，那就是它可以分裂。那么四名色受因啊，就好像我们这个身体也可以分啊，分成32分呢 啊32种物质，那每一种物质又可以分啊。那么这个叫做色啊，所以他开始跟你解释，因为你所谓的你过去曾经是什么啊，那么是什么啊，那么这一些它不离开五蕴。那么先跟你讲五蕴是什么啊，色可爱可分四名色受因，这个就是色法。物质，那么执所爱，若手若眼若食若障啊，若刀若冷若暖若渴若饥若闻蒙诸毒虫风雨触四名触爱。好，那么这里啊，那么包讲到这个触爱，那么这个触爱基本上就是执爱的意思了。那么这是说它一般叫做有触爱啊，就是你这些东西，那么因为这样形成啊，它我们说啊，它是可以有种种的因缘形成，但是它是占空间有执爱啊。那么触爱基本上就是执爱的意思，执爱的意思了。事故啊，那这里事故，那么爱是色受因啊，我们就把这个念作障碍的爱了啊。爱是色受因啊，所谓的色就是物质，它是有执爱的啊。那么复以此色受因，无常苦变异。好，那么他先告诉你啊，那么这个色法的东西啊，它前面那个叫做自相，自相就是色法它自己有的相，跟心法不一样。那后面那个是共相，就是不管是色法、心法，心法里面不管是色、受、想、行，它都共同是无常、苦、变异法。所以你这样看啊，现在先看这个，就是说他先了解跟你讲色法是什么，那前面那个跟后面不一样，那个叫做自相。那前面后面最后面都讲一个，最后面都会讲一个无常苦变异啊，就色受因是无常苦变异。那么这个是啊，这个是共相，就是说不管是色受想行识，一切法的共相
那么个别法的志向，比如说设法，设法是有爱啊，那么这样啊，那有爱就是手持杖刀忍软啊，这一些啊，那么可以啊，可以接触到的啊，是可以感受到的啊，那么这种啊，那基本上它就叫做设法，它是在告诉你，那我们看到的设法是什么？那么眼耳鼻舌身所对的色身香味触了啊，所这些的，那么这些基本上都是设法。那有一些是可见，有一些是不可见，但不管它可见不可见，它都是有物质的成分啊，它都是存在啊。不可见只是它比较微细，你看不见，但并不是它没有啊。就好像我们气味也有气味分子啊，那么所以你才能够接触而闻到啊，这个是香，这个是臭啊，这个是冷，这个是热。好，那么所以现在我们先把这一段啊，就是前面。分析这个色法是什么的，那个叫志向。后面啊，不管他解释色受想行识，后面都会有一个。那么这个色受，这个是无常苦变异，这个叫共相。阿毗达摩基本上就是这解释一切法的志向跟共相。好，那我们让底下看啊，那后面都是一样啊，但是志向共相，共相都一样，志向不一样。就依法的志向，个别相不一样，叫差别相，差别相。好，那所以诸觉是受受因，色受想行识的受。那我们说受是一种，受是一种情感作用。那么好，那么受里面主要就是苦乐，不苦不乐。那么你觉知啊，有苦有乐，有不苦不乐，苦受乐受，不苦不乐受，四名。觉相是受受因，就解释这个受是什么。色基本上简单讲就是有执爱，受就是苦乐，不苦不乐，就简单讲。那以此受受因是无常苦变异，你看这个叫做也是共相，就是也是无常苦变异啊，就是不管你是色受想行识，它都是无常苦变异，就是变异之法。那好。那接下来讲想啊，想有种种想，所以他这里叫做诸想。诸想是想受因，就五蕴里面的想。那色受想，受想行识其实都是心心所，心心所的概念，心理作用啊，跟生理啊，或是物理作用啊，这个叫色法。好，那么什么想？少想、多想、无量想、多无所有想。那这个文应该是这样，他把，因为他们的习惯啊，都会把那个动词放在最后一个啊，或者是第一个。那么这里的想啊，我们先写这样好了啊，这色是志向是共啊，我们把它写起来好了。志向就是有执爱啊，他这里写的就是有触爱啊，其实就是有执爱啊，这是我们习惯性的说法。啊，共相，共相都一样啊，就是无常苦我啊。等一下，我们再写在这里，无常苦我啊，写就好了。无常苦啊，所以我们早上说啊，那不管什么境界，你从里面观察到缘起无常无我啊，那么它就对了啊。那么色受，受基本上是苦乐，不苦不乐。苦乐，不苦不乐。那共相都是一样的，都是一样的。想，那么想，它这里其实有几种想，它应该是这样啊。如果照这个文是这样，少想，多想。这个想，想就是印象，色受想，想是印象，就摄取的印象，我们叫取向作用，叫认知作用，你有那个印象。那么另外有一个叫做无量想，那有一个多无所有想，应该是这样，多无所有。
那如果以经文来讲啊，应该是这样啊，因为它是写在最后一个。那你看阿含经基本上都会在最后才做一个动词的一个说明啊，都把写在一个做啊，多无所有，多无所有想。他说多无所有做，多无所有做，无所有想。他的文是这样，那么其实就是无所有做，无所有想，所以这里应该是少做少想啊，做少想，底下也是一样，做少想，就少做少想，多做多想，做多想。做无量想。那么如果一经文它就是无量做无量想，多做多想，少做少想，多无所有做，多无多无所有想。基本上是这样。这是依这个阿含经的习惯啊，然后经文的意思基本上也是这样。好，那我们再来看啊，那这里那么气就是相啊，种种相。当一个人你就可以有少想多想啊，或是无量想啊，单单一个人啊，想起你的妈妈，想起她从小到时候啊怎样怎样，她的个性，她的性情，她的性别啊，她跟你爸爸的关系啊，她跟你的关系哦，你就可以想很多了。少想多想，然后种种想，少想多想，种种想啊，多无所有想啊，就有这一种的啦，就印象啊。我们说想就是印象嘛。那你单单对一个人啊，或是你对一个国家啊，或是对一个宗教，你就有很多想啦啊。但是有可能少想，有可能多想，有可能无量想，有可能多无所有想啊，就基本上是这样的。好，那这个是色受想行。行啊，我们再来看啊，行。好，那我们这边看啊，他说这个是享受因，故以此享受因是无常苦变异化啊，反正这个共相都一样啊，前面后面的都一样啊。那这个是别，这个是自相，就差别相啊。那什么是行呢？好，他说唯作相是行受因。好，唯坐相，这唯坐相，唯坐就是照做的意思，唯坐就是照做。那有的翻作有为所作，那有的翻行为照做，我们就参考了。那唯坐有的翻有为所作，那其实行就是照做啊，行就是照做。那他其实不是，他其实应该也不能讲照做，就是你要照做必须先有行啊。当然有的行像无明缘行啊，他照做了形成的业，他也叫做行啊。那么因为啊色受想行啊，它是一种照做啊。那照做其实就是动发身口去照做，动发身口去照做。但是他还没造作，但是造作必须要有行心所啊，是色受想行嘛。那神力决定动发，行心所以思心所为主啊。所以基本上他有的翻有为所作所造，有为所作了啊。有的翻行为造作，就为作了，为作，为作，行为造作。那基本上我们知道唯作就是照作。好，如果看后面的啊，我看一下后面有没有解释，他有些是这么解释的啊，我们把这个擦掉。他有些是这么解释的，他说诸行有为啊，他翻成有为所作啊，他是这么解释的。因为这个名词齁，名词有时候就是它的名相，那你有些人啊，这名相里面会解释很多很多的概念啊。那因为我们学佛
读论之所以复杂就是这样。那么一个名相会产生十几个名相，十几个名相又会产生五十几个名相，反正就是这样。然后这些名相有一点抽象，有些又有一点抽象，所以有时候读经哦，或读经比较不那么困难，读论比较困难，就是这样。因为论在解释这个名相，它要造一些新名词来解释这种概念，那这一些都是我们不熟的，所以这一些概念对我们来讲都很抽象，有一点悬而上这样啊。所以我们就会发现读这个佛法有时候就是好像空中楼阁，好像空中楼阁这样啊，读起来很殊胜，风景很好，但是就是有一点不着实际，这样不切实际这种概念，有一点就是好像天边的彩虹漂亮，是很漂亮，但是看又看，看是看得到，但抓不到啊，就有一点点这种感觉啦。我以前学佛也觉得这种就是有这样的啊，就好像我们习惯念啊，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念来念去到底什么是空，什么是色也不知道啦，但是念起来就觉得这个经很深很深，是因为我完全不懂啊。那论也是这样哦，我们读起来你看这个名词那么多啊，到底，但是你读懂了你就觉得不管你是不是真的懂，但是你学了你不知道的，你就有一点点什么呢，有一点感觉自己高人一等，真的就会这样觉得哦。你看你会跟人家讲这个什么这个是什么，但是真的是这样吗？其实你也不敢保证啊。那么但是佛法里面论师里面在探讨这个东西的时候，特别是论啊，特别是论，你看那个大毗婆沙论，你那个瑜伽师地论啊，大智度论还好，但是大智度论也是很多啊，你想讲就是这种很多新名词，有一点像你在看那个庄子，庄子特会造新名词啊，那个概念我们都不太清楚的啊。好，那他说啊，我因为我看到他的解释是这样，那我们就跟大家认识一下啊。那其实就简单了，他就是造作而已啊，就是你不要跟他想那么多，他就是色受想行，他用另外一种方式来说明而已啊。好，那么论师的解释，他是说诸行有为，他是说有为所作了啊，有为所不是所造，我怎么每次写造呢？有为所作，他是说诸行有为复作诸行，诸行有为复作诸行，如骨成骨，身造不起。如骨啊，谷物的谷，谷物，那么种下去，然后长出谷啊。那我们这个造作的业也是一样，一业又形成这个业报，这个业报又去造业，又形成另外一个业报啊，是这样来的啊。如骨成骨啊，所以轮回不止啊，就是身造不息。他这样解释，我们就这样稍微先看一下了啊。好，那其实他就是造作的意思了。那我们往底下看啊，为作相啊，其实就是造作相了啊，造作相。那么是行受因啊，其实就是行运啊，就是行运。那我们就写造作相就好了啊，他写为作相，好吧，我们就写为作相。好，那么何所为作？那是怎么做呢？怎么造作呢？于色受想行识为作啊，因为你其实就是因为你的心理反应，你对境界，其实他这里色受想行识就是说你的生理心理反应啊，就是你看见啊，其实是六根对六尘的，根尘是和身触去受想，然后之后有思，然后之后就造作。那这个思行识以思心所为主。因为他在解释五蕴嘛，他在解释五蕴，他这个是行蕴，行心所。那行心所以思心所为主，思心所以造作意，造作的意为主啊。思心行心所有神力决定动发嘛，动发生口就是一种造作啊，意是这样。好，那么因为这个生理啊，心理的反应啊，那这里就用习惯性的用说法，就是色受想行识了。那么
才因为这个五蕴啊，那么才有这样的造作啊。是故为作相是行受因啊。那简单讲，其实行就是为作相。好，啊，那再看是是心所，那后面一样啊，共相无常苦我。那行心所也是无常苦跟变异法，无常苦变异法啊，它不是我，它写变异法，我写错了。我们照他的原文啊，无常苦变异法啊，那其实共相就是无常无我相，共相是无常无我相啊，但是一般我们习惯的话啊，就是缘起，缘起和合相啊，缘起和合相续。那么因为缘起和合相续，所以它是无我相，无常。因为无常，所以是无我，基本上是这样。是无常相，那无常相，所以是无我相。那么从无常也知道它必然是缘起的，那么一样啊，变异无常，变异苦，变异法。这个是行行。好，那接着下去看什么是事啊，事受因。好，我们把这个擦掉。事，事是别之相，别之就是了之了啊，了别。他六事分别了之六成啊，这个是别之，别之啊。事一般就是六事，主要是意事，六事分别了之六成，六成相。那么眼睛透过眼视，眼视透过眼视，透过眼根，那么了别这个色法，青黄赤白，长短翻远啊。那么这个耳视，透过耳朵视，透过耳朵，主要就是视。那么透过六根就变成六视，一六根不同讲，那其实就是一个视而已，其实就是一个视而已。那么视就好像简单讲，就你透过这个窗户看到这边的风景，透过那个窗户看到那边的风景，你六个窗户看到不同的，那你这个六根啊，一般就是五感官五种啊，那么一根是把你收摄进来再分析的，那透过几个窗户，那么看见啊，从这里看见什么，从那里看见什么，那从眼睛啊看见什么，从耳朵听见什么，它其实就是一个视。那我们方便说六视分别了之六尘啊，色身香味触法，所以它叫做别之相啊。那它也是无常苦变异法，它也是无常苦变异法。好，那这个是啊，这个是它在先解释色受想行识啊，它解释什么叫色，什么是，因为你所谓的宿命通所见的，你所见的不外乎就是过去的相，过去的相。那你能见的还是依这个五蕴，你能见的是依这个五蕴去知道过去的生命。那过去的生命也是一种五蕴，假设他是一个人，就是你以现在的五蕴身去了知过去的生命。那么你现在的生命的组合不过就是五蕴，你能知的相也是色受想行识合合而有的，那么所知的也不过就是一个相啊。那么过去所知所有的所见的，你过去生是什么什么什么，那也是一个无印象。好，那他先讲到这里先告一段落啊。我们看哦，就是说他这里大概分几个段落了，就是从若沙门婆罗门以宿命治世种种宿命，以是今世当世，皆以此五受因，以是当世今世，我过去所经如是色受想行识。好，
那么这里是一段，这里是一段，这里是在讲沙门婆罗门。好，那么依这个我们看这个瑜伽师地论底下说的啊，这个二说法者随住速住随念，就宿命通了、啊、与彼诸行自相共相不如实之、啊、所以他会有我相、人相、众生相、寿者相，那这个就是我相、人相、寿者相，其实就是这样。好，那他底下就告诉你，你要了解到这个啊，自相共相，什么是自相，什么是共相啊？所以他讲完了之后，因为沙门婆罗门不知道，那所以他底下就跟你讲啊，这就是说我们看到这个到这个如是想行识，这是一段若可爱可分的底下讲色受想行识五蕴的自相的，这个是一段，这个是一段。好，那么接下来诸比丘啊开始讲了，比多闻圣弟子，你看就推出差别了。那我们看阿含杂阿含经里面，常常就是多闻圣弟子的前面就是愚痴无闻凡夫，或者是说啊诸所有见啊，不外乎就常见跟断见啊，沙门婆罗门怎么样啊，那多闻圣弟子怎么样，那又不一样，就是内道跟外道的差别。一般会这样讲，凡夫跟圣者的差别，那么就是愚痴无闻的凡夫是怎么样怎么样，那多闻圣弟子是怎样怎样怎样，这个是凡夫跟佛弟子的不一样，就凡夫跟圣者的不一样，或是凡夫跟佛弟子的不一样。那另外一个就是内道跟外道的不一样，那外道沙门婆罗门都怎样，那我们佛弟子多闻圣弟子应该怎么样，那又就是也有这样的一个不同，就告诉你世间的人都怎么样想，都怎么样做，那你要解脱的人就是佛弟子、多闻圣弟子，应该要怎么想，应该要怎么做，应该要怎么修，这个是阿含经里面比较常有的一种不同。那因为我们有时候这样读过来，我们看不到这个意思啊，就是我们如果从前面一直读，单单我们在想这个到底是什么，到底是什么，我们就会忽略掉，就是说它的纲要，我们有时候看不见这种纲要。我跟大家就是稍微说明一下。好，所以他这里开始啊，又另外一段，你看他这里就是另外一段了。诸比丘，比多闻圣弟子，你看于此色受因作如是学啊，他应该要这样啊。巴利文是说这个学是要这样的反省反观呐、啊，就是说你如果多闻圣弟子见到一，他也有神通啊。如果佛弟子有神通，见到他过去啊，我过去生啊是女人，我过去生是国王，我过去生是皇后，我过去生是出家人啊，反正不管了、啊。你看到他的过去，你看到你的过去生啊，那么你又要怎么想？那你又要怎么看待你过去是什么？那你要怎么看待你现在是什么？啊、那就是说，基本上。这一部经有一点类似像金刚经啊，过去心不可得，未来心不可得啊，那么过去心不可得，现在心不可得，未来心不可得，那么不要有我相、人相、众生相、寿者相。那金刚经跟这一部经的这个因缘应该有一点点啊，就是依这一部经啊来说明这些东西的啊。好，那我们来看，他说诸如是学啊，巴利文是把这个叫做要这样反省，这样反思啊，要这样观察啊。其实简单讲就这样，就像我们早上跟大家讲的啊，一样的境界，一样的境界。那佛弟子要怎么观察？那一般人都会怎么观察？我早上好像要讲到没有讲啊，就是说，比如说举个例来讲，那么一个小孩子应该要上学的时间没上学了，跑回来了，那一般的父母就会觉得。你怎么这么不努力，你好小谁不努力啊，就打他骂他。但是你要先想到他回来有因有缘世间起。就先讲到吧。他回来他为什么有什么因缘要回来，先不要把情绪加进去。先不要把你的先入为主的观念加，就认为这个小孩子不好好学习。啊，那这个小孩子懒惰，这个小孩子放逸贪玩，不一定是这样。那如果真的是这样，那你也要想一下。他为什么这个时候会想贪玩？
那么你也要去了解那个原因啊。所以你要想，那你为什么这个时候不是应该读书吗？你为什么不读？或者说你今天为什么说谎？那么它的原因是什么？你是为了什么原因要说谎？或是为了什么原因你逃学逃课？为了什么原因你打的？你要问清楚啊，要有因有缘嘛。我们要把那个因缘找出来，我们不要从结果上直接去判断，要从因缘上，因为因缘比较重要。因为什么原因啊？那么来做这件事，那么先不要管这件事是好不好，先从那个因缘去看。如果单单一件事啊，那么但是它的内在的因不一样，坏事可能是好事，好事可能是坏事。所以你要从这个地方去看，那么你就是从缘起的角度去看。那你也不要说啊，他一次两次这样，他说一直都是这样，不一定，因为没有因缘让他改变，他才这样；有因缘让他改变，他可能就不是这样啊。所以我们常常从缘起的角度去思考事情，会避免做错很多事。好，那底下再来看啊，他说。多闻圣弟子于此摄受因作如是学，要这样想，要这样看啊，很多看法不一样啊，那么做法就会不一样。看法不一样，想法会不一样；想法不一样，做法会不一样。好，我今为现在摄所持。好，这里又有一个啊，为现在摄所持是什么意思？那这个很容易的让我们联想到啊，这个有所谓的事实。幻时、处时、意识时、事时，好，那么就是生命增长的四种作用，就是说你之所以能够活着，生命之所以能够存在，基本上有四种动力支撑它，就断时叫事时嘛，断时、处时、思时、意识时，那么这里基本上就是你生命支撑的动力。那么为现在色所持，就是现在的五蕴为这个，就是我们依这个五蕴生而生存而活着。那么我们简单来说这个词，它基本上就是为现在色所影响所支配啊。那就是我就是这个五蕴嘛啊。然后五蕴是什么？五蕴就是色受想行识啊。那么我依这个身体，依这个色受想行识，我才有所谓的生命这一回事嘛，不是这样吗？所以我们如果用白话一点啊，我们就给它翻成啊，我现在我要这样想，我今为现在，我为这个身体所影响所支配，很简单嘛。今天你中午如果没有吃，你现在会怎么样？会饿。如果你已经两天没吃了，你等一下走路就会脚会发抖，为什么？没力气啊。那你这样是不是为现在色所支配所影响？是啊，啊，那等一下，像他吹电风扇，为什么？热嘛，对对，身体会热啊。那这个是不是为现在色所持？是啊，啊，其实是这样，所以会热，那热不舒服啊，啊，受想行识它不舒服啊，所以吹电风扇比较不会热嘛，啊，所以我们的苦乐其实是受这个身体啊所影响的，那么所以过去是。他讲现在，因为他用苏明通看到过去嘛。如果依经文来讲，因为他前面那段省略了，就是若沙门婆罗门以宿命通啊，自是种种宿命，种种宿命。那么佛弟子啊，那么也是以宿命通自是种种宿命。但是沙门婆罗门怎么想？那佛弟子要怎么想？那么一般人如果有宿命通啊，我也听过有一个法师啊，那么他去修禅法来，然后他跟我讲，他能够看见过去十几世啊，那么他过去是做过男的，做过女的啊，那么做过台湾人，做过南传，修过禅法啊，反正就他常讲很多种很多事啊，那么那一般就是这么讲而已嘛啊。但是佛弟子不是只是看到什么。不只是我看到什么，或是我有什么，不是这样，而是他会问：那这是什么？为什么？那真的是这样吗？那讲的好像过去式是真的一样，那过去式也是如梦如幻的啊，是不是？一样啊，就好像
哦，我昨天梦见什么，讲的好像你的梦是真的发生一样。虽然过去是真的发生没有错，但是他过去的五蕴也，现在的五蕴不是真的，那过去的五蕴怎么会是真的呢？是不是？那你执着他就是这样的啊。那么他基本上就是我相、人相、寿者相、众生相、寿者相，基本上就是这个概念啊。所以他要你不要执取这些相。那你应该，你看见是看见的，那么你要把无常、苦、无我，就是自相你看见了，但是你要从自相里面看到它的共相，这样你才能够从宿命通变成什么宿命明啊，其实是这样。好，我们底下看。所以他这里想啊，等于说坐如是学，就是你要这样想，如果你有宿命通，你要这样想啊，你看见你的过去生，你知道你的过去生，你不要执着你的过去生啊。我看见有一个有一个居士，那么他做梦，有些梦也是过去的梦哦。他做梦梦见他跟某一个人过去生曾经是夫妻，所以他就心里面就觉得我过去生跟他是夫妻，所以我今生也要，就算不是夫妻啊，他也觉得感觉上特别亲密，这样就那他住在很远的地方嘛，他就特地坐火车很远很远去找他，因为他一直想着我过去生跟他是夫妻，一直想着这件事啊。那他还好，他的先生，他过这件事情假设是真的，还好他过去生他先生现在还做人。如果他过去生的先生现在是做一只猪，哇，那这样。他要去猪圈里面找他先生呢，他会把他接回家吗？不会啊，他会想说：哦，你过去是我先生，我要来跟你啊，这样啊，算是啊，再续前缘。他绝对不会，对不对？那你有可能啊，他也可能是一只狗啊，对不对？有真的有可能哦。啊，那你不要执着这个东西，但是我们很难不执着。啊，假设那个人现在变得很好，那么你的执着就更深了哦。假设好，那如果她是一个女的啊，那又不同的执着啊，你过去生的父母啦、子女啦啊，但是有些人真的就是这样，就觉得，那么先不要管你做的梦是真的假的了，但是一般很清晰的梦，非常清晰的梦，那么他都有可能基于某种过去的因缘，有过去的嘛，有未来的嘛，预知梦嘛，那也有过去的梦也是有，但是你即使不要说你做梦。梦见的，就像你用神通看见的，即使现在这个人，即使你用神通看见的，你都不要去执取那个相啊！你心心念念哦，你是我过去生的，他跑很远去找他了，很长远，然后一直想，因为我过去生跟他有很深的因缘，这个人又这么好，我今生还要再跟他再续前缘。我说还好，他不是一只猪哦，不然你看你要怎么再续前缘？这个观念是错误的，你执着那个的东西的啦，那你会执着过去的，你会不会执着现在的？可能会啊。那你执着现在，你会不会执着未来的？未来还要再续前缘，对不对？那你就生生世世你就轮回不已。为什么？很简单嘛，你执着无蕴嘛，是不是？就这样，我像人像众生像寿者像啊，真的是这样。那这个是多数人不会想到那么远哦。不会想到那么远，他会不会做见这个梦马上想，哎呀，佛说过去心不可得，那么佛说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如果他会这么想，那他成功一般人。那一般人不会往这边想啊，对不对？一般人不会，所以他才会告诉你世间怎么想，出世间要怎么想，外道怎么想，佛教怎么想。所以我们要想法不一样，做法才会不一样，因缘不一样，果报才会不一样。好快哦，我都觉得没有讲到什么话，先下课好了。